玛莎的车主看过来这条视频，分分钟为你们省个大几万块钱。还有我上次拍了玛莎莱万特的几个故障，就像空调不良，可以单独换了电磁阀。然后呢，分动箱平时也是可以修的，这台车也换了全新的分动箱，在4S店换了10几个道具。所以中贵的玛莎的车主们，只要你们这台车去了4S，他这边肯定是给你换。我们有经验，其实这台车它很多零件坏了，其实是可以修的，它主要是小问题、小毛病比较多。然后伴随着挂低档抖动震动，其实检查是这个波箱胶，还有这个机角胶漏油已经爆掉，看到没有？胶已经完全下沉了，脱开了。你看这个稍微好一点。然后呢，这个胶呢，在4S的价格是超过2万块钱年工钱。这台玛莎用了2年的电池，现在光荣退役了。现在我们跟它更换了一个延长的电池，这个电池在4S要3000多块钱，我们只需要它的1/3。然后这台车还有个最致命的问题，8000公里是2升的机油，为它的价格。你看这个涡轮管全部都是油，而且已经漏了很久了，里面也是。你知道这个问题，4S要不要大修发动机？其实我们检查是废气阀的问题、分离器的问题，还有这条废气管。然后呢，这个是在后面还是相当难换的，我们已经把它换好了。然后车主在外面换了一套假皮，价格又贵，刹车又不好用又异响。然后呢，这个盘子导致它变形了。原厂的刹车皮在4S 7000多块钱一套，我们现在只需要2000多块钱，用的是日本的牌子。请转发给玛莎的车友们，他们只要省钱就会请你吃饭。